总之，我说不行就是不行。就算你是月尊也不行。就算哪一天我遇到危险，你要来救我也不行。人不能没有秘密。可是为什么从前就可以？从前你并不介意本座知道你的心虚。从前是从前。那现在和从前有什么区别？ 这是哪儿？猎户营地。嗯，这里的猎户怎么都是女人啊？男人反而见不到几个。你还生气呢？ 没有，明明就有。大木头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绝对不随便乱跑。以后无论我去哪里，我都第一个告诉你，好不好？ 吃。你怎么知道我饿了？修个命布，受点惊吓又晕过去，真是不堪大用。嗯，真香。你这簪子哪来的？嗯。 姐理解我的小玩意儿不值钱，你要干什么？你可是堂堂月尊，富有四海，不会打我这个小侍女的私产的主意吧？这藏心簪本就是月族始祖炎女打造的法器。 如今倒成了你的私产，那不行，借来的东西要还回去的。要是杰利要我赔，把我卖了我也赔不起的。既然你想留也可以，但是不能带。摘下来。 为什么？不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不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因为，因为我不想让你随时知道我心里在想什么。本座随时知道你的心绪，便能及时保护你，有什么不好？因为这簪子，你差点丢了小命。那我也要带着，反正你不能随随便便就进到我心里来。 这就像你不经过别人允许就去别人家里一样。本座想去谁家就去谁家，想要什么便抢过来。你。总之，我说不行就是不行，就算你是月尊也不行，就算哪一天我遇到危险，你要来救我也不行，人不能没有秘密。 可是为什么从前就可以？从前你并不介意本座知道你的心虚。从前是从前，那现在和从前有什么区别？